Hello， 视频前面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加州宅神房产视频，我是 Leslie 刘兰。今天Leslie 要继续和大家介绍的是由美国豪宅建商 Toll Brothers 托尔兄弟在森林湖即将开盘的全新独立别墅社区 Meadows 第二个子社区的 Oaks 的话，它和 Willow 之前我们介绍呢，他们几乎其实就是设计在同一个子社区里面。Willows 大约有建92户，那 Oaks 的话呢，大约是90户。那我们可以从地图上可以看到 ，Oaks 更多的是比较属于在被 Willows 包围在中间。同样，它跟 Willows 的设计款式呢，它在建造上的风格呀，包括它的这个户型，它是有点像中庭式一户4栋这种，但是呢，不用担心，每一户呢都有自己规划的，至少有18 inch 的它这个车道，所以呢，你在自己的这个车库前面呢也是可以停车的。那这个户型的话呢，相对 Willows 来说的话呢，它的最小的面积大概是从2439到最大的2700多尺。那在接下来的视频呢，我们就跟大家一一分析一下每一个子户型有什么不一样吧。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的 Oaks 这个社区这个子社区是有哪一些样板房呢？从这个网站上我们可以看到，其实 Oaks 因为跟 Willows 是放在一起的，在之前呢我们视频可以看到它Willows 比较靠外围一个设计，然后呢这个 Oaks 比较包含在里面。其实我觉得首先它是全部都是4房4浴的一个设计，然后呢最小的户型从2439尺到最大是2722，所以我个人感觉它应该可能也就是 Willows 的加大版。那我们也可以看到，从外形上它有设计了侧面进入的车库，然后也有直接进入的车库。那我们先看一下 Oaks 跟这个 Willows 一样，它都是以这个各种树木，像 Oaks 是这个橡树， Cedros 是雪松， Elwood 是这个榆木， Linden 是菩提树，Scarlet 呢，好像是代表是红色的意思但是呢，还是以树木为主，毕竟我们在森林湖嘛，就是它的这个绿化还是非常好。那我们先看一下 Cedros 的话是什么样的一个户型。好，从平面上我们可以看到，进入之后的话，大家还是会很关心有没有挑高。那这块我们进来明显你就可以看到，在这个客厅的部分呢是有20尺的这个挑高的空间，而且看到目测这应该是大窗户。然后呢，厨房跟 casual dining， 也就是所谓的是那种厨房吧，跟客厅餐厅的部分嘛，餐厅的部分呢是放在一起，所以进来的时候这一块的空间感呢，虽然有些小小的分割，但是它的面宽应该看上去还是不错。同样在楼下呢，实际上标配就已经有一个带 shower 带洗浴的一个房间了，然后旁边应该是储藏的空间看上去应该储藏空间是蛮大的。然后呢，在这个厨房后面的话是车库、操作台、pantry 有个小的。然后呢，同样它的标配是已经带上了这个加州阳光房。那我们再来看一下2号户型，2楼，看一下2楼。2楼的话呢，是楼上是有主卧，然后呢有2个房间，所以楼上标准来说的话呢是3个房间。主卧的部分后面直接从楼上进来之后呢，这一块是挑空，你会路过挑空的空间之后进到自己的主卧房间，有步入式的衣帽间这个还蛮大的衣帽间，然后呢一样是淋浴的部分。然后呢，另外2个房间都是单独的一个套间，各用各的，然后同样是有单独的这个洗衣房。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有哪一些升级，结构上的升级呢，我们可以再做。1楼的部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首先有出现 conservatory room， 然后有这些我们说的壁炉，然后还有个 tech center， 我们看看这是什么东西。先来看一下 conservatory room， 在1楼的话，刚才我们说到这个标配的加州阳光房呢，就可以推出去
变成一个房间。那 conservatory room 其实变成一个包起来的房间，也可以是相当于一个阳光房，也甚至可以拿来做一个这个休闲间，或者是拿来做一个正餐厅也可以。但是呢，最大的好处 conservatory room 跟加州阳光房不太一样的地方是conservatory room 在房子产权的面积上是会加大了。如果这块有200多尺的话呢，就会加大200尺在产权上。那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些壁炉我们就不用再特别强调了。那 tech center 是什么？我们看一下这块的变化，那就是把这个厨房的步入式的储藏间改成一个小桌子，应该就是像可以拿来，比如说要做些什么样的工作可以在这里临时用一下电脑，临时做一下，比如说需要写些什么东西。那后面呢还是保留了一个小的 walk-in pantry 在这个地方这就是1楼的一些升级部分。2楼我们看看它的变化如何。2楼首先我们看它的选项有 loft 所以说它这个 open 这个挑高的空间可以改成是一个 loft。然后呢它也可以改成是 bedrooms 加这个套间。然后呢也有叫 primary retreat。 primary retreat 的意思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什么，代表是在主卧的部分跟下面的这个 conservatory room 一样，主卧的部分可以拓出去变成一个包起来的房间，而且是算面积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变化。2楼挑高的部分可以把它遮起来，变成一个20×16大概300多尺的一个这个 loft， 这个面积还是蛮大的。那同样的话我们有 primary retreat 的一个选择，那这样子的面积又加大了。如果把1楼跟2楼都加成包起来算面积的话，那就不止2400多尺了。或者呢它可以选择不要 loft， 要功能性更强实用的，可以变成一个房间，一个套间可以变成一个套间，跟他们还是不太相搭的。然后呢这个房间之后这边还有个小小的 office， 那这个就适用于如果家里人口比较多的话。那如果或者可以选择是变成不要包起来的，在主卧的部分不要包起来，但是还变成一个大阳台，可以变成一个大阳台。而且这边还有个选项是变成阳台，你可以再升级一个他们家经典款大推拉门所以这就是感觉上就是整个我可以感受到整个 Oaks 的这个户型的话都还是也蛮实用。不过呢从面积上是扩大很多，可能居住的这个舒适度会更高一些。再来我们看一下 Elwood 的这个户型，它呢也是4房4浴2652尺2层的。那从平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它跟前面 Citrus 不太一样。 Citrus 我觉得比较面宽，它呢是比较我觉得就是可以感受一下从这个门廊走进去之后呢，它有比较这种树的这种感觉进来之后呢，在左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客厅的部分，同样标配呢是直接有推拉门，出去就会有一个加州阳光房。然后在厨房跟客厅跟餐厅的部分是放在了一起，然后这个是感觉从这个空间上分开的是比较明显，就是各有各的区域划分比较明显。然后呢其实在进门廊的进门大门之后面这一块呢，就是靠马路前面跟这个车库平行的地方，它就是有一个套间在楼下。那我们再看一下2楼是怎么样。2楼从楼梯上来之后，你就会看到楼梯这一块就是一个一个 loft 休闲间。当然这里我可以看到它有这个做一个房间的一个选项。主卧呢同样还是对着后院，主卧从这边进来之后，然后呢就是这个主浴的位置，然后后面还是有一个比较大的这个步入式衣帽间。主卧的旁边呢就是这个洗衣房的位置，然后另外2个套间是各用各的房间的这个浴室是在旁边感觉上就是都比较紧凑，全部把房间规整在一边了。
因为我们这个楼下这一块嘛，是它有 open to below 是挑高的空间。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升级有哪些选项。同样1楼呢，它的加州阳光房可以改成包成一个 conservatory room 的一个房间的选项。然后除了壁炉以外，那这边好像除了然后还有一个啊，就是可以把这个推拉门，这个是要花钱的，是要做成这个12乘以8的加拓长拓宽感觉更透亮。那至于要不要做呢？当然做的话一定有它的道理啊，但是就是看价格大概要多少。我记得这边差不多要1万到2万多这个还是蛮贵的。但是呢，值不值得到时候就看这个价格了。但是conservatory room 我觉得并不一定是非要做，因为加州阳光房其实也是非常实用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2楼它有哪一些。同样主卧的部分呢，它可以做成一个从侧面小门出去的一个阳台，就没有那种大推拉门了。或者呢，它是可以做成刚才我们在上面这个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可以做成一个包成一个房间的。那或者呢是可以做成一个敞开的一个 covered 的这个 roof deck。那这个就是不算面积了，就大家注意一下，如果是阳台就不算面积但是呢就取决于用哪一种。那另外挑高的部分这一块呢，可以做成一个 loft所以很有意思就是上来之后，楼梯两边呢一定会很宽敞，因为两边如果都做成 loft 的话，就是这块活动空间是蛮大的。那或者呢可以改成是房间，或者这一边可以改成房间，或者如果不要做的话呢，就是把这个 loft 改成房间，保持它的挑高挑空的部分，那楼上就没有 loft。 那我个人还是会比较建议，像已经到这个尺寸的房子保证2楼一定要有一个 loft， 我觉得很重要。如果说你并不需要那么多房间的话，因为不然的话我可以感受到，如果全做成房间这个上来，因为它这个宽度，我觉得走廊的宽度有点窄，所以呢所有的房间又挤在一起对我来说，我觉得这个户型就感觉上有点没那么敞亮在楼上或者我可以再甚至是把这个 loft 这个挑高的部分也改成一个房间，所以楼上就有1个、2个、3个、4个、5个。哇，这个是我觉得有点太挤了当然也是买家的选择，如果他真要这么做的话。再来看一下 Linden 这个户型，同样呢它是4房4浴，然后将近有2700尺。从平面上我们可以看一下1楼它进去之后呢，这一块的这个 foyer 是挑高的部分，所以进来你不会觉得特别的压抑但是在接下来这2个户型在 Oaks 的中间呢，它就不会像前面的这个 Cedros 跟这个 Elwell 了，就没有挑高的这样的选择了。但是呢，好处在于它的客厅跟它的餐厅的部分呢是在同一条线上，外加呢它有个带推拉门的加州阳光房，所以能够在同一水平线上，窗户也挺多的。我可以感受到它的宽度跟它的这个长度的话，所以呢应该还是蛮通透，加上它这个客厅的部分是跟后面的厨房是相关联的这块有个大的中岛台，然后操作台，然后有储藏的空间这种的话呢就感觉是比较中规中矩，比较方正，你走进来不会觉得说分割太多。所以呢，至于一定是需要挑高吗？也不一定。这种类型的房子呢，在实际的 Toll Brothers 其他的户型中我们也看到过并不会觉得特别的这个压抑，因为他们在设计房子的时候也知道说，现代人的需求其实就是要特别是在公共区域长久待的区域呢，他们还是希望有宽敞的。所以这个整体来说应该还是不错的一个选项。然后在厨房的后面同样是有这个储藏的空间跟储藏干货，然后再进来楼梯下面呢也有不浪费空间可以进行储藏。然后在进门右手边的话，这边就已经有一个套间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些的话呢，它都没有单独的 powder room， 因为就是4房4浴所以说客人他需要走到后面
后面这一边来上，走到前门来用洗手间。那我们再来看一下2楼。2楼基本的户型呢是主卧在中间的部分，较靠中间从这个2楼上来之后，它就会进到这个整个大的主卧的空间，浴室还有这个步入式衣帽间。另外2个房间呢也是单独使用的这个洗手间洗手间的话呢都在两边，这2个房间是靠得比较近，然后旁边呢会有这个洗衣房，然后在最靠前端的话是有一个 loft。那我们再来看看它升级是会有哪些选项。1楼同样的加州阳光房呢，可以改成一个 conservatory room， 这样子就整个又把这个空间推得更大一些了。那然后或者呢，也可以再加钱做成12×8的大推拉门但是一旦做了这个大推拉门之后我们就没有办法去做 conservatory room 了。然后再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2楼。2楼同样我们可以是转化成loft， 转化成这个房间转化成房间，但是呢我们会注意到这个房间是没有洗手间的，它必须要出来和 bedroom 3第3个洗手间呢应该是共用这个它是坐在外面了，大家可以注意到，所以这2个是共用的。然后呢也可以同样把主卧部分拓出去做成 primary retreat， 推拉出去做成一个增加面积的一个，可以做书房，我觉得可以做书房，或者是家里有小 baby 的话，我们看到很实用就是可以让孩子睡在这个房间里面，跟父母因为比较小嘛，小 baby 可以睡在一起这个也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实用的地方。或者呢可以想要一个通透的空间的话，就是把主卧推出去做成一个阳台当然还可以加钱把这个推拉门做大这个的话呢我觉得可能会更加宽敞。但是呢我觉得这边会出现，就是如果这种类型的设计加大门需不需要，或者做这个阳台，当然了你的后院的话呢可能是邻居，你的侧面呢也有可能是别人的房子的侧墙，所以呢好像我觉得从景观上可能没有太多吧，就是我可以幻想一下感受一下这就是它这个 Linden 的一个设计整体来说的话呢就是比较中规中矩的，可能我觉得没有说特别出彩的地方。我们来看一下 Scarlett 这个户型是 Oaks 里面最大的一个面积是2722尺。这个户型的话，如果大家之前看过 Willows 的这个介绍就会发觉这个户型特别熟悉很像 Willows 的 Birch 或者是另外一个忘记了叫什么，太多了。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非常长面宽的一个设计进来之后呢，但是我记得在 Willow 那个户型里面进来之后呢，它都有做挑高但是这边我们明显可以看到它就是没有挑高了，但是它只是进来在楼梯或入口这一块呢是做了一个挑高的一个设计，20尺的。然后进门之后呢就是有一个套间在楼下，然后走进来客厅餐厅之后就到了厨房的部分呢，然后这边就是直接有一个加州阳光房，然后同样的这个walk-in pantry 这些都是藏在后面 closet， 感觉就是储藏的空间还是蛮多的，那这边我感觉就是可能进来这一块的宽度暂时不太清楚有多宽，但是整体来说我觉得好像感觉有点是不是一进来有点小小的挑空之后马上就进入到一个平层平的这个阶段了。我们来看一下2楼是怎么样一个设计。2楼从楼梯上来之后它有个比较长的，因为这块是挑高嘛，挑高的部分呢上来之后我们就可以走到这个主卧几乎是在同一条线上。这边我们可以感受到，我可以个人感觉到这个主卧应该是会很通透很通畅，因为它几乎是在一条水平线上，没有一点的切割出来到其他的空间，
所以进来之后这个主浴的部分看上去也挺大。它两个浴池的话呢，这个是洗浴台是分开的，各有一个。后面这个衣帽间是蛮大的。然后呢，旁边同样有一个单独的这个洗衣房。然后在后面呢是有2个房间2个套间。然后在上楼进来右边这一块的话呢是一个 loft， 或者是也可以改成房间。那我们再来先看一下它的升级有哪一些。1楼的话，同样呢它可以把这个加州阳光房改成一个 conservatory room。然后呢它同样这个是可以做一个 tech center，有这样的选择，记得我们在前面的一个这个户型上是有这样子的选择。2楼我们看一下，2楼的话，同样它是有 primary retreat 跟这个 suite deck 都是在主卧的这一块你可以扩大它这个还扩得蛮大的，所以说同一条水平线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主卧室应该蛮豪爽的，感觉就是待在这个大空间里面就不用出去了。那或者是做一个大的阳台，我觉得这也不错。如果说这个我觉得拿来可能做一个大的推拉门会比较合适，因为你是对着后院，如果说你刚刚选的这一块地的话呢，后院没有邻居的话或者是比较地稍微大一点，那这个我觉得还是可以的。然后呢它再有一个选项就是把这个楼上再多一个房间出来，然后呢还可以分割成一个小小的办公室。那其实我觉得这种类型的户型整体上可能我个人感觉比那个 Linden 上更好用一些。看完 Leslie 给大家介绍的 Oaks 这个盘的话呢，大家觉得怎么样？那 Oaks 跟 Willows 呢是在同一个社区里面。那如果说做对比的话，可能从我们可以看到，我个人认为就是 Willows 可能就是因为它也有大挑高，如果家里人口并不是特别多的话呢，又比较喜欢这种宽敞的，可能很多会选择 Willows， 因为它就是楼下的书房也可以转成一个房间，那也可以做加州阳光房，或者是这个大的这个主卧出去的这个平台的这个升级。那 Oaks 本身呢就是已经是4房了，加州阳光房呢是标配，但是呢它也可以升级更多的房间，也可以升级这个加州阳光房作为这个 retreat 或者是这个 roof deck。所以呢这里我会发觉一个问题，就是 Willow 当然面积上小一些， Oaks 面积大，如果 Willow 做了很多升级，那是不是就变成跟 Oaks 差不多了呢？价钱上会不会差不多？所以呢有时候我们不要看表面的这个价钱，当然最后呢还是要等它真正的价钱放出来之后，再把这些升级算进去，我们看是不是 Willow 还是 Oaks 会更划算。当然了，不管怎么样呢，请大家可以继续关注我们加州宅神的系列，关于 Meadows 这个系列视频。我们在接下来呢还有另外的几个盘的这个平面图会详细讲解，然后同时呢我们在很快的时候，如果当这个 Toll Brothers 有更多的信息放出来的话呢， Leslie 一定会把这个消息第一手会 share 给大家。那再次欢迎大家收看加州宅神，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